松露口味的拉面你吃过吗？看着迷人的叉烧，经过大火的炙烧，香气爆表，这个是一定要吃的叉烧饭哦。今天带你们到台南生意超级好的一拉面，太嘎好爱嘿梅森。梅森是拉面控哦，每一家拉面都有自己的特色，今天刚好遇到他们在熬汤，你们看得出来这个是什么吗？就是用猪骨头熬煮的汤头，再经过他们的烹调忍术哦，就变得非常的香醇顺口。今天点了他们家限量的松露鸡白汤拉面，大盛的富士山拉面，一定要加入满满的蒜头哦。再来这个叉烧饭哦，我看每桌都有点，我怎么可以不跟上呢？将叉烧铺满，淋上美乃滋，在火炖好火球之术下，这碗一吃就让我赞不绝口的叉烧饭就诞生了，柔软、油脂、香气超级舒服。限量的松露鸡白汤拉面，松露给的非常大方，汤头是充满着浓郁的香气，配上细面，我觉得非常过瘾。再来肉食主义的你，这碗富士山拉面绝对再适合不过了。四大片叉烧，满满的蔬菜和蒜头，还带着粗面登场，这碗吃完绝对让你心满意足。